直播间不禁言，短视频不放连店铺被关，一定是你的网络出现问题，不要再用低价网络。高温度像网络快音流就能解决你的痛点，只做精品网络，不做共享，所以用它来做账号不违规，比方好看没？非常的丝滑啊！可以发射几十个 WiFi， 每个 WiFi 设定一个独立的 IP、独立的节点给它。01英国、02美国、03法国人做矩阵，不违规，比方好看没有？只有丝滑的网络才能解决你的问题。高温度像网络快进流就是你的流量密码。